上一轮，哎，我抽。肯定是你。开牌。不是我，也不是我，也不是我。快开。是你吗？也不是我。队长。是队长。刚说完惩罚，韩队就抽到 K 了。来吧，跟夏荷交杯酒。快满上，满上，快啊！我给队长也来满一个。游戏而已嘛。来，交杯！交杯！女孩子喝酒不好，这样就不用喝了。这个游戏一点都不好玩，我们换一个游戏吧。对，换一个。慢点啊。我比韩队大两岁，年纪算什么？要比就比实力。加油！加油！十八！加油，队长！十九！加油！再来一个！加油，队长！加油，队长！再来一个！队长！再来一个！加油！耶！不愧是队长，厉害！队长就是厉害。队长，哇！韩队长有心事啊？这次抓住了黄有才，你的报道让启强元气的。你如果一直都为没有发生的事情担心，那不是活得太累了吗？对吧？笑一个。对嘛。
看啊。来，干杯！干杯！韩队长，昨晚睡得还好吗？看什么呢？队长真的是陷得越来越深了。哦，邪门歪道。西亚姐，你这情商怎么比我还低呢？懂不懂？这叫情趣。你，哎，西亚姐，西亚姐，西亚姐，别生气，别生气，西亚姐，别生气，别生气，不生气了，不生气了。那傻大个不会说话。许楠楠，别叫我名字，我连夜改名行不行？好了，我也不知道他们会来，你去换件暖和的衣服再下来好吗？这顿饭我能不能不吃了？你这是害羞了？谁害羞了？我就是不饿。是我肚子响了，是我饿了，所以你赶紧换一件暖和的衣服，陪我下来吃饭好吗？那我就勉强给你个面子吧。难以忘记初次见你，一双迷人的眼睛，在我脑海里，你的身影挥散不去。好听吗？我特意学的。许楠楠，下个月就要高考了，你有想报的学校吗？最近老师都喜欢鼓励我们考出去。去远的地方看看，但我不想，我只想留在凌城。我是不是很矛盾啊？我希望你考得越来越好，我又希望你能回来看一看。好了，许楠楠，祝你高考顺利，前程似锦。许楠楠，好久不见，今天是你的生日，距离我上次陪你过生日已经过了两年了，生日快乐。嗯，我问你分科了，你看，我选的理科，你没想到吧？其实我自己也没想到，我本来是选择文科的，你也知道，我一直想做记者，学新闻。但我觉得你走了，总得有人替你守着这片心的，所以我重新做了选择。楠楠，你的林子我替你守着。今天我去你学校转了一大圈，南门那家米线不错，应该会是你喜欢的味道。但我怕打扰到你，所以只是远远看了你一眼。但我已经很高兴了，毕竟这是五年多来第一次见到你。许楠楠，大学生活愉快。与爱无关，是神褪去了光环。回忆把未来色冻结成残忍，是我们再也回不去。楠楠，
别怪我，我是真的很想把你留下，但远离我或许对你才是最好的安排。见到你很高兴，真的。也看不清誓言，曾经的好的坏的不过是一个标签。下卑微的徐楠楠，跟我在一起也许没有你想象中的那么轻松。你不用揣测我的想法，我是有勇气跟你站在一起的，现在的关键就是你要不要。好酸啊。怎么可能啊，变成你身边的微风，离开也显得没有那么出众，给你一切的温柔都怎么样，尝过了酸吗？变成你眼中的天空，雨过天晴之后一样的感动，有个悲观的要求，这件衣服应该适合的，但是颜色好像不太合适。你干嘛呢？我没干嘛呀。你干什么？光着脚，我怕你着凉。快点大声和我说着你爱我，我在等。心跳忘记节奏，你一个眼神就将我的心勾走，你的美